蛋蛋呢，我们今天出发去广西南宁了。去干嘛呢？不告诉你，先给你卖关子。请走右侧车道。我们到广西啦，叮当着这座山有一个小谷堆一样。我最爱的木瓜，这里种了好多啊！前面有好多堆谷啊，我们把它收了。这边都种满了火龙果。我跟这个山合个影。怎么不出来了？啊，终于到了，在前面那个小房子里。我们终于到了这边了，这个是一个头条的朋友阿全，他的自己做的农庄，这里其实挺漂亮的，我特别喜欢这后面的这2座山。我们家都没有这种山的，都是特别高的那种一大坨，这里是一坨一坨一小坨一小坨。我没来的时候以为这里是很大很大的，其实好像没有我想象中的那么大，但是也还够了吧。我们不想象。哇，这里好像热带雨林啊！那个是地龙啊。对。谁放的地龙？村民。不是这样下的，背对，转过来。都是石头哎。来，东西给我。今天视频是吧？哎呦，跑得好远哦。往上放，往上拉，扣到那里。哦，对。你们这帮哎，这个给他搞的。解啊，会解不？会解我，要我何用？小鲤鱼。这个可以放你鱼塘养了。这个石林。来放哪里啊？就放盘里。我那渔户在鱼塘里没拿过来。哎，可以哦。收获一条。老是暴露了自己的专业。丢下去了。可怕的新手运气。第2条吧。哎，这样可以。哎呦，这样都可以，而且没有掉，鱼没有掉。可以。再爬多2次就掉。这是什么鱼？石林。这条比较大，刚那条比较大。差不多。这条大一点。第3条肯定大了。2竿的重哎，我鱼毛都没舔。我就说我专业。钓了几个鱼孙子，我们去吃饭了，带上鱼。阿全也出发了，我们在这个河鲜馆吃饭。现在我都会了，那你就是去找店人家下锅，我发现这个鸡特别有胃口。人家都已经下锅了。里面放的是什么？这放的是什么呀？是蒜米酱油。调料。这鸡腿好有食欲。这是你的。老板在里面做鱼生。钓了2条。这个河鱼馆，这鱼池这里，这只鱼死的好惨啊！它还叫电鱼呢，死了变成鱼干了。河鱼馆的储物室都有什么呢？我看到它的尚方宝刀了，好喜欢这把刀哦！哇，这把刀也漂亮，这把刀也不错，好想带一把回家，给我妈带一把。你多少年的刀工？没有，才刚学的好不好？刚学的。对，这把刀。对呀，我好喜欢这把刀。老板准备切鱼生，耶，死我了！大型都乱了都。老板的手法好专业。基本上像你剔出的那个鱼的那个颜色。他们做鱼生都是要把水吸干。里面配菜。辣椒、蒜米、生姜还有那个盐焗、紫苏，一般都是这样。还有那个，反正普通话讲不出。那个西宁。菜都上齐了，有1、2、3、4、5，5菜2汤。